喜欢露营、享受大自然环境的你，是否厌倦了露营搭帐篷遇到下雨时狼狈不堪的露营体验，又担心收拾帐回家还要晒帐的日子？今天我们要来解决你的问题，但需要用买一间小套房的价钱才能拥有，就是这台德国原装 Sunlight Cliff 600，为您开启全新、安心又高品质的野营生活。看这比你房间还漂亮的尊荣内装设计，让你仿佛置身于高级酒店。车内空间宽敞，人体工学旋转座椅瞬间化身餐桌、会客室，电动阶梯让长辈与小孩上下自如，细节处处贴心。还有完善厨房配置，配备双口瓦斯炉、大型不锈钢圆形水槽以及84公升迷你冰箱，让你在露营时也能参加黑白大厨。这台配备独立卫浴系统，轻松解决你半夜生理需求的不便，提供您如在家一般的舒适与隐私。这么大台的车也要有强悍的动力与安全驾驭。Cliff 600采用来自 Fiat Ducato 的底盘，搭载2.2升柴油涡轮引擎，提供140匹马力及9速自排系统，驾驭更平稳，行车更安心。还挂着90公升大油箱，让您无论深入山林或展开跨县市长途旅行，都能保持充足动力，随时出发。露营易受天候影响，Cliff 600不仅拥有坚固车身，更通过台湾法规认证，能合法上路，给您与家人全方位的安全保障。舒适与便利，提升品味人生，整合了睡眠、烹饪、卫浴、休憩等全方位功能，让您的每一次出游都成为优雅生活的延伸。这台移动的豪宅，让你在大自然中也能享受到都市生活的尊荣与便捷。你会想体验这股源自德国精湛工艺的革新力量吗？在留言区一起讨论吧。你还想了解什么车款？也在留言区告诉我。最后别忘了帮我点赞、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。